CAD 写好块之后，现在我们来将它们逐一导入我们的 Max 软件。现在我们来打开我们的 Max 软件。同样的，我们要对 Max 的软件进行一些设置，捕捉改到我们常用的 2.5 维角度的捕捉，可以根据个人的习惯进行调整。然后对捕捉的点、顶点、端点和中点进行一些勾选。然后对选项里面的光标的显示、捕捉到冻结对象、轴的约束和一些橡皮筋都可以进行勾上。完了之后，我们要对单位进行一个设置，在自定义里面，单位的设置都改成毫米和毫米。设置好了之后，现在我们来导入我们的 CAD。现在我们来将三格网进行隐藏，然后切换到我们的顶视图。在文件里面对 CAD 进行一个导入，找到我们的路径，从平面开始导起，先导一层平面。导进来之后，我们将它全部选中，成组，让它们成为一个组。成组之后，我们用移动工具将它归到我们 Max 的零点位置。鼠标的右键在屏幕的正中有个坐标轴的地方，点右键 X、Y 轴、Z 轴都点右键，然后让它显示，然后对它进行一个层的管理，为它创建一个新层，命名平面一，进行添加和冻结。接着我们再来导入我们的二层平面，同样的进行成组。归位到零点，将位置进行摆对好。在这里我们可以快速的摆对的位置是可以对齐烟囱的位置。对好之后，我们可以看看，观察一下是否有完全重叠。摆对好之后，我们对它进行一个层的管理，创建一个新层，平面二，对它进行冻结和隐藏。然后我们再来导我们的屋顶平面，我们要导完所有的平面之后才来开始导立面。同样的成组，还是用烟囱的位置进行对齐，在这里创建一个层，命名屋顶，冻结，隐藏。导完所有的平面之后，现在我们来开始导立面。我们首先来导我们的立面一，选中成组，成组之后，在这里我们要对 CAD 进行一个对齐，将门和窗的位置先在平面上进行对齐。这里我们可以捕捉一下门，开启我们的捕捉工具进行一下捕捉。现在我们按 F6 Y 轴移动，现在我们能看到门的边缘和平面
已经完全对齐了。再来看我们的窗，旁边的两个飘窗，墙体和窗户也已经完全对齐了。在这边来看看我们的窗，这边的窗户也完全对齐。对齐之后，我们将我们的 CAD 进行一个90度的旋转，让它垂直于我们的平面。在旋转的时候，一定要在轴上开始进行旋转。旋转完之后，我们切换到我们的前视图，将它们的水平线放在一起。在这里，我习惯将我们的南立面放到北立面的位置，对它进行一个层的一个创建。南立面冻结隐藏。再来导入立面二，立面二导进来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在平面上来观察一下它的位置，有一个单开门，有一扇窗，我们当时说过它是东立面。在这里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现在，门的位置在这边，窗在这里，说明它们的位置反了。我们可以镜像一下，让它左右镜像。镜像完了之后，我们也对它进行一个对齐，在平面上。可以先对齐窗，也可以先对齐门。窗户已经对齐了，再来看看门。门也已经对齐了，对齐了之后，我们对它进行一个旋转，让它垂直于我们的平面。将水平线放在统一位置，然后我们将我们的北立面的 CAD 放到南立面。北立面，隐藏，再来导入立面三，现在来看一看它的摆放。我们能看到的是，这个雨棚，当时我们在这边是看到过的，所以雨棚的位置应该是对着西立面旋转一下进行。看看我们的窗的位置的这个摆放。窗进行了对齐，在这里也是。然后我们可以将它旋转一下，统一水平线。将西立面放在东立面上，进行层的管理。再导入我们的最后一张，立面四。同样的，旋转一下，来进行门窗的一
一个对齐。对齐的时候仔细一点，要保证它们能完全对齐，才能进行建模。在这里，烟囱已经对齐了，窗户也对齐了，现在将它旋转，统一水平线。放到我们的吸力面，我们的 CAD 导入 MAX 的步骤已经基本完成。CAD 导入之后，现在我们来开始建模。首先，我们要建的是蓝令面，在这里我们将蓝令面进行取消隐藏。在建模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将勾勾选到0的标准层。现在我们可以切换到我们的前视图。在这里，我们来开始进行建模。首先，我们可以先创建我们这面墙最下面的这面小墙。我们选择创建图形的矩形来进行绘制。绘制好之后，我们可以看到蓝色的线条。在这里，我们要讲解一下为什么我们要将 CAD 放在相反的位置上。我们现在是将我们南立面的 CAD 放到了北立面。放到后面之后，我们所创建的物体，它的线条的颜色我们会看得比较清楚，因为线条在 CAD 的前方。在这里，我们如果将我们的蓝立面的 CAD 放到我们正常的前面来，我们看看会是什么样的。我们将冻结进行取消，将它移到我们的蓝立面的前面来，然后对它进行一个冻结。冻结之后，我们会发现我们刚刚画过的图形在这里看不出来，但它其实是已经存在的，是因为它被 CAD 给挡住了，所以我们的 CAD 要放在相反的方向上。在这里，我们将我们 CAD 退回到原来的位置上，将南立面还是放到北立面的位置上。放好之后，我们切换视图，我们看到我们刚刚画过的矩形又出现了。在这里，我们将我们的矩形进行一个挤出，挤出的厚度，我们可以在我们的平面上进行一下测量。我们将视图切换到我们的顶视图，然后来测绘一下我们墙的一个厚度。选择匹尺工具，开启捕捉，我们能看到是240。现在我们将墙体切换到240，挤出之后将它放到我们平面上的位置，这样我们最左边的最下面这面小墙，我们就已经建好了。